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花卷的故事啊。花卷的这个身世啊，也是挺可怜的。花卷呢是我们楼上的一个邻居养的，就是他的那个时候呢，要回老家了，就是夏天的时候嘛，大概就是在6月份。然后他是东北人，他要回老家，然后他就不想养这个花卷了，他就想找个人家来收养他。然后在我们那个业主群里面也是找了好多天也没有人收养花卷。然后呢，后来我就因为我在群里面也经常看到他发这个花卷的这个图片啊，就问就是有没有人愿意领养啊。后来我遇到他，我就问他，有一天晚上我们在遛弯的时候带着馒头，他说还没找到人收养花卷，他很着急。他说他明天就要走了。我一听他明天就要走了，那这个狗狗还没有找到人收养，我说那怎么办呢？我说那你带回老家嘛？他说不行，他说的，因为他说我那个养花卷呢，也是就是看他可怜我才收养他。他说花卷也是他收养的，因为他本身是一个很怕狗的人。他说他小时候给狗咬过，他挺怕狗的。但是他说那个时候他是看到那个他妹妹家的一个邻居的狗生了一窝呢，那个邻居呢就是一窝的话都送出去了，就花卷是最丑的一个，就一直送不出去。这家呢他也不想养，就把花卷扔在这个天台上楼顶上，然后就那个风吹雨晒的在那里啊，就是那种散养，给点吃的，然后弄点水，然后就是那个时候花卷很小啊，他说才几个月吧，就是2-3个月，就在楼顶上天台上，然后他看到好可怜啊，他说这个狗，然后那家说的如果再送不出去的话，就把它放到路边去了，看有没有人捡，就不要这个狗狗了，他们实在没办法养，他说家里面条件有限。然后他就看得特别可怜，然后呢他们家其实是他就一个人在这边吧，在我们这边，然后他是每年的夏天他是要回东北的，回去几个月，然后冬天他才来。然后那个时候呢花卷比较小嘛，2-3个月，他说哎呀看得他可怜，他说如果我要不收养的话，他说可能这个狗狗就被扔到街上去了，就看谁要捡到就养，捡不到可能就变成流浪狗了，而且才2-3个月呀。然后他就把花卷给带回来了，带回他家养。但是他很怕狗，他也没养过狗，他也怕狗脏。然后他刚开始他就是放在就是楼道里面，就是我们那个楼房的楼道那里养。然后养了几天，那个清洁工就投诉说你这个狗养在这里不行，很脏，然后又叫不行。他花卷挺乖的，不叫，但是就是你狗放在公共的地方是很脏的嘛。他说他没办法，他就拿回家，就把它领到家里面，然后让他在阳台上，一直让他在阳台上，就是给他一个狗窝，喂他吃的喝的。就这样他养了花卷，大概就是养了几个月。养了几个月以后，他现在就是夏天6月份了，他要回东北了，他就想着在小区里面找一个喜欢真正爱狗的人来收养他。他等于是他就算也算是为花卷做了一些什么，但是就是找不到人收养。后来我一听，我说那你又不能带回老家，我说那现在怎么办呢这个狗狗？他说那就只能把它放在我家阳台上，你让我妹妹就是有时候来喂一下，然后那个给它剪一下粑粑呀，因为就只能放在阳台上哦。我说那你妹妹是不是住这个小区啊？他说不是，他说住在别的小区，就是他有时候有时间的话，就是早上上班的时候啊，或者晚上下班的时候路过这里，就让他去喂一下了。我说那如果刮风下雨天你妹妹来不了怎么办呢？他说哎呀，他说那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他说他也没有要扔掉他的意思，就说只能这样办。所以我当时听了，哎呀心里特难受，因为我是养狗的人嘛，我就觉得那如果狗狗是这样子一天到晚见不到主人，忽然主人没来不在，然后天天待在阳台上，然后可能每天有可能会有人来喂，也有可能隔个1-2天才会来喂一下，那他这个心理上啊会有很大的阴影。
很怕它忧郁的呀，这么小的一个狗这么可怜。哎呀，我当时听了心里特酸。后来然后我们就回家了，因为我们住的是一栋楼嘛，就回来了。当时我们在那个聊天的时候呢，就是馒头和花卷两个玩的可好了，特别是花卷花卷它什么都知道哦。它那个主人在跟我说它的时候啊，我可以看得出来它那个眼神就是那种很忧郁的。花卷大家应该也是比较了解啊，看了我视频，其实它是一个很活跃的一个狗狗。但是我见它第一次的时候，我跟它主人在那里聊它就是那种很忧郁的眼神，然后不吭气，然后又没有自信那样子，然后就听着我们聊天，然后就在那里默默的跟馒头两个玩的还挺好的，两个也不打架。然后就是那种好像想着他要乖一点才会有人收养他，要不的话他可能就不知道他的命运是什么样了。他可能自己知道他非常的乖。后来我回来了以后，我跟我老公一起两个人遛狗，一起听着他那个之前那个主人说这些事情嘛。然后我跟老爸两个人就在那商量，我们说呀，这狗太可怜了，他明天就要走了，如果再找不到人收养的话，那他这样子的命运以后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我就跟老爸说，我说的要不我们就先给他领养吧，就是先把他带回来看一看他跟那个馒头合不合得来，如果合得来的话就当给馒头做个伴儿。我们先养着，先给他养几个月，说不定他过几个月冬天他回来了，他如果想要花卷回去的话呢，那我们再给他也可以。反正大家都是邻居，也能经常见面嘛。然后老爸说那也行吧，说的那就把他领回来，我们先养几个月，然后到时候他想要的话我们再给回他。我们说可以，然后我就去他家把那个花卷给领回来了。一说领花卷，花卷很乖的跟着我走然后就到我们家来了。到我们家来了以后，花卷很听话，他一声也不叫到了我们家以后，他很乖，然后我就让他上沙发，他不敢上，因为他那个主人从来不让他上沙发上床，就是那种，因为他没有养过狗，他就怕狗嘛，他就对狗就是没有说是很亲密的去抱它呀，只是给它饭吃养它呀，对它也挺好，但是没有跟它太亲密的那种互动，因为他没有养过狗，他又怕狗，他不知道怎么照顾狗狗。所以花卷到我们家里来，他看到馒头跟我们又上床又上沙发，他就很乖巧的在下面他的给他的窝拿过来了嘛，他原来那个窝，家里面的窝，他就在他的那个窝里面。然后第二天的话，我们就给花卷洗澡，洗得香香的，洗得干干净净的，然后我就慢慢引导他上沙发呀，然后他也知道他干净了呀什么的，然后他看到馒头上床，他也跳上床了，然后一点也不陌生就当自己的家了，很快就熟悉了，跟馒头玩得可好了。然后我们就收养了花卷。后来我们就是跟女儿，就是那时候女儿在上学嘛，我们就跟她说，收养了一只小黑狗，就是先帮邻居养着，先养几个月，也许她回来了，她想要的话，我们就再还给她，要不的话，这只狗狗太可怜了。然后女儿说可以挺好的，她说的那就养着吧。然后我们就是那个时候也没有打算要长期养花卷因为想着它主人如果很喜欢它，过几个月回来了，那再要回它也可以，反正我们离得很近。结果呢，它主人就是在老家待了2个多月吧，就是8月份的时候他回来了。然后回来了以后呢，他说哎呀我回来了，因为那段时间我也经常给他发花卷的这个视频嘛，他挺高兴的，他很喜欢花卷，他看我们养的那么好，他说哎呀，他说花卷跟着你们好幸福他说我们家他从来没让他上过沙发，他说我都不知道怎么养狗狗，他说我看了他在你们家好幸福他说跟着你们太幸福了。后来他8月份回来他说我回来了，我说那要不这个狗狗你还要不要？你要的话，我们就给你送回去，你要不要的话我们就养着。然后他说那给我送回来也行，因为他也觉得花卷很可爱他还是也想继续养。然后我们就把花卷给他送回去了。送回去了以后，结果那天晚上
就是白天送回去的，一直到晚上，他呢就给我发了视频语音，就跟我说这个花卷怎么办呢？他喊他不理他，然后也不跟他玩。他说他同意他上他家沙发，他也不上。他说他就一直坐在门的那个位置，门口的那个位置啊，盯着门，一直盯着门。他说好像就是在等我来接他，因为是我把他送上去的嘛，送回家的嘛。他说他就一直坐在那个门呢，盯着那个门，我怎么喊他都不来啊。他说怎么办啊？然后他也发视频给我看，花卷坐在那里就看着门，他怎么喊他也不来。哎呀，我当时看了那个视频，我一下子我就哭了，我就就是哭得很伤心。然后我就给我那个老爸和我女儿啊，我就给他们看这个视频。我说怎么办？他们说赶紧领回来吧，他如果愿意回来，他如果不养的话，我们把他领回来吧，我们就养2只狗狗没关系。我们也舍不得了，养了2个多月，确实是感情也很深了。然后那个老爸和女儿就劝我赶紧去把他给领回来，看我那么伤心啊。然后我就跟他之前的主人说，我说那如果你要是不愿意养的话，我说我就再带回来，就从今以后就给我养了，它就是我们家狗狗了。他说好，他说的那你带回去吧。他说的我想了一下，他说他跟我没有在你们家幸福。他说虽然我喜欢他，但是他说我可能会去工作去上班，可能我也陪不了他，再加上我也没有养狗狗的经验。他说我感觉他在你们家会非常的幸福。他说我还是决定如果你们想养就给你们养了，这只狗狗就给你们了。然后我们当时就把花卷领回来了，然后就跟他那个主人说好了，就从此以后花卷就是我们家的狗狗了。所以这就是花卷的身世啊。花卷那个时候到我们家的时候，应该是在半岁左右吧，我感觉。因为他是那个主人也说他只养了几个月嘛，2、3个月，然后小的时候在天台也是2、3个月嘛，那可能到我们家的时候大概就是半岁左右。然后花卷到我们家从半岁左右，现在养的现在已经有到6月份就差不多3年了，等于是已经2年多了。按照这个时间来算的话呢，花卷的话现在应该是有3岁多一点了。它比馒头应该是小差不多2岁，馒头大概现在是5岁多了嘛。花卷的话，以前他那个主人养它的时候就叫它小黑，因为它是一只黑色的狗狗，就叫它小黑。后来它到了我们家以后，我们给它起了个名字叫花卷，因为我们家有一只狗狗叫馒头嘛。当时我们为什么给馒头起了一个叫馒头的名字？我们是觉得就是名字土一点，然后就是大众一点，这样子好养，所以就叫馒头。然后那个花卷来了，我们就把它叫花卷。它之前是叫小黑的。这就是花卷的这个身世啊。我们下期再分享这个阿财的身世。好了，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